如何用4张床击败末影龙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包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张练习炸龙用的地图。地图的名称叫做 Emma's Epic and Practice， 大家做好笔记。那我们废话少说，直接演示一下。我们只需要点击这个告示牌底下的按钮就可以传送进去了。刚进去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被传送到这个基岩柱子的底下，而且天上的末影龙是直接进入盘旋状态，正在往下落。我们的身上的话是有很多床啊，基本上用不完。这个末影龙会在它落地的时候被直接秒杀，因为我们平时如果它落地之后还没打死的话，那就只能再等它重新起飞再重新打了。然后这个末影龙被秒杀之后，在聊天栏的位置会有2个选项，点这个 yes 可以让我们直接传回到原来那个中心，我们就可以以非常高效的速度不断的炸龙传送回来，炸龙传送回来，可以节省我们很多的垃圾时间。然后我们再来介绍一下这个中心的一些设置按钮吧。左边这个的话，默认情况下不改就可以，不过这里还是要说一下它们都有什么用。最左边的这个告示牌是修改龙的血量条显示，中间这个是让龙在对角线滑翔，这个我一般都是不开的。右边这个是我们造成的伤害显示，这个我们肯定是要开的。最底下这个是龙头距离我们的位置，这个的话你们想开就开吧，不是很重要。右边这个就比较重要了，右边这个可以更改我们的平台形式，可以选择完整方块或者半砖。我们传送过来可以看到这个方块就是在这个位置放了一个方块，我们是要跳起来放床然后再引爆它，不过这样的话并不是很方便，一般我们不会选用这个方法。在刚刚出生点的黑曜石位置是可以自定义设置平台的，我们先点击这个黑曜石顶上的告示牌，然后再点击聊天框这里的 Edit， 我们就会被传送到一个编辑场景的房间，在这个房间里面编辑的方块等会会被保存到我们炸龙的地方。然后一般我们生存里面炸龙的话会像这样子，先垫高一格，然后在这个方块的侧面搭上一个黑曜石，这个黑曜石可以不被床给炸掉。而我们背包的最后一格会有一个盔甲架，这个盔甲架设定的就是我们重生点的地方，我们可以把盔甲架放在想要的位置，我一般是这样设置的，你们可以学一下。然后我们再转头按一下保存，下一次开启的话，我们就会被复活在这个重生点的地方，并且顶上也会有一个黑曜石，这样子我们在炸龙就会方便很多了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正式开始炸龙练习。首先按 F3+B 把龙的碰撞体积打开，这样子比较方便我们判断。然后一般的速通玩家都是站在龙头旋转的方向，就是我这个位置，你们可以注意观察一下。然后就默默的等龙下来，等它的头部的碰撞体积碰到我们的床头的时候，我们就引爆床。可以看到在我们的左下角会不断的显示这个炸龙造成的伤害，极限速度是4张床把龙给炸死，龙的血量总共是200，就是说如果4下的话，我们平均伤害得高于50才行。这个的话就需要不断练习了，你看我10几点伤害或者50点伤害都可以打得出来。最后这个1点伤害不是我们打出来的，它是击杀龙之后显示的，所以我们这波炸龙总共是用了7张床，一般的话刚开始练习7到8张床就差不多了。至于怎么样可以稳稳的4张床，这个我自己也做不到，所以没办法教大家，大家就多练练找感觉吧。然后像这样我们炸完之后就点击左下角这个 yes， 然后再点一下按钮，直接就可以重新开始下一轮的炸龙。所以这个地图对于练习炸龙来说真的是节约了很多的时间。然后这个是我用4张床就炸完的素材，大家可以先看一遍快的，等会儿再给大家看一遍慢放的，找一下规律。可以看到我每次的伤害都超过了50，最后一次40是因为它没有剩余血量了。下面我们再看一遍慢放的，大家可以注意一下龙头碰撞体积的位置。其实大家知道了技巧之后，这也就是一个熟能生巧的过程。关于这个前期的准备工作，我其实也有一篇教程在前面的视频里面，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。OK， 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小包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如果觉得本期视频有帮助，可以点个赞呀，谢谢。